请揭牌。这个咱政府福德吼，来甲咱吼开放这个土地，予咱申请。咱即嘛，即沿海一带，虽然北港唯一一间吼，这个合法的储存场所，提供咱业者吼一个安全的所在，吼，通好来遮放，吼啊，予大家这个社会民众这个较安心。吼，咱本地的孙啊吼，伊个拢跩消防器材，拢是经过咱消防署吼合格吼所来。发出来的执照，好、哦，所以讲咱这也算有环保灯管，所有就是拢用环保灯管，好、哦，瓦斯侦测器，好、哦，要噪音设备都是以全部都是以国家中央的标准的这个规格，好、哦，啊，提供咱业者的时候，哦、来使用，好、哦，是拢总的时阵，这个申请合法的时阵是296个，变更起来的时阵，按超2900公，好、哦，这个大数量。苏先生哦，他已经努力了十几年了，终于在北港镇哦，能够创立一个合法的一个储存场所哈、哦，定期来做一个那个检查啊、哦，那确保那个所有相关一些安全设备是堪用的，也希望哦，在那个北港地区的一些那个业者可以那个好好善用这个合法的一个储存场所。